西柚、芒果。牛奶就是杨枝甘露奶昔。紫薯、香芋、牛奶就是香芋紫薯牛乳。苹果、香蕉、牛奶就是苹果香蕉奶昔。牛油果、香蕉、牛奶就是牛油果奶昔。木瓜、香蕉、牛奶就是木瓜香蕉奶昔。红芭乐、香蕉、酸奶、牛奶就是芭乐香蕉奶昔。蓝莓、香蕉、燕麦、牛奶就是蓝莓奶昔。火龙果、香蕉、燕麦、牛奶就是火龙果奶昔。香蕉、可可粉、燕麦、牛奶就是可可燕麦奶昔。